我家每周都会做3次的永丰梅鱼，肉质滑嫩又香又辣，超级好吃，特下饭。爱吃梅豆腐的朋友，你们一定要去试试。这是我家一直回购的江西永丰梅鱼，配料表干净，有微辣、中辣、特辣，这一包是1斤装，而且都是选用鱼的中段，每一块都裹满了辣椒粉。油热梅鱼下锅煎，全程中小火慢煎，煎出梅鱼的香味，煎至里面都熟透了。翻炒均匀，放姜蒜、小米、辣椒，一点米酒增香。翻炒均匀，炒出香味，撒上葱花就可以出锅了。香辣入味，肉质滑嫩，下酒下饭都是绝子。